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的极度说球。今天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 CBA 联赛啊，关注一个最新的消息啊。最近有不少的媒体曝光，现任的 CBA 董事长徐继成，也是新上任的中国篮协副主席，曾经在采访的时候有透露过，希望能够将赛季的外援政策调整为4节6人次，也就是说有2节比赛可以使用双外援。那对于这样的政策的搬出，有不少的辽宁球迷表示有点担心啊，这是不是篮协为了针对啊辽宁队的强大而做出的一些改革？因为辽宁队向来不是一支依靠外援的球队，主要是依靠国内球员来打天下的。而辽宁队这三个冠军18年啊，包括之前两个赛季的冠军，其实都是在 CBA 把外援政策调整啊，从4节5人次甚至调整到现在的4节4人次之后换来的。可以说辽宁队的成功得益于国内球员的成长以及外援上场人数的减少，这让辽宁队国内球员的威力发挥的非常大。那这一次假如重新调整成4节6人次的话，是否会对辽宁队成就3连冠造成影响呢？在我看来啊，这个观点很显然是有纰漏的。应该说假如下个赛季真的出现4节6人次的外援，不仅辽宁队的夺冠几率不会下降，反而会大幅度上升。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这个4节6人次的外援使用方法目前还没有定论，可能只是篮协的一个构想。然而就在这个构想被曝光前的48个小时，关于下赛季的工资帽其实已经是制定了。那下个赛季外援的工资帽再一次的下降，从原有的500万美元下降到现在的425万美元。那在工资帽卡在这里的情况下，再加上这几年市场经济确实不太好啊，基本上不会有太多的球员像十几年前那样啊，形势好的那样请非常多的大牌外援，也就是大部分的 CBA 球队你能够请来的外援其实水平都是相对比较一般的，说实话还不一定比得上咱国内球员呢。因此即便是使用4节6人次的外援，那整体的水准跟以前差别是非常非常大了。而且现在的外援是1年1签，也就是这些外援来中国已经纯正的变成了打工仔啊，他们可能就是想赚完这一个赛季的钱以后再说，也不会说真心实意的去为这支球队做贡献。但是辽宁队这两个外援他是不一样的，莫兰德和福格对这支球队所产生的深厚的感情，从目前来看，我觉得除了吉林队的琼斯和广东队的布鲁克斯，其他任何一支球队的外援对于自己母队的感情都没有办法跟福格和莫兰德相比啊，这个又是辽宁队的一个优势。那第三一点就是，正是因为这样的感情，使得这两名外援跟球队产生了非常良好的化学反应。而即便一些其他的土豪球队能够请来一些高水平的外援，他产生不了好的化学反应，跟国内球员打不到一片去，那效果其实也是很一般的。而眼下真的能够使用4节6人次外援的话，倒是能够帮助辽宁队解决两个非常大的问题，尤其是内线问题啊。那现在韩德君、李晓旭年龄比较大，常规赛阶段起码你不能长时间去使用他。那如果说4节4人次的话，莫兰德和福格就要去分开使用。现在4节6人次，两个人可以同时在场上打24分钟。那这种情况下的话，韩德君和李晓旭就不用上场这么长的时间了，这不是解决了你的内线问题吗？说句实话，假如真的是4节6人次的话，那辽宁今年都不用考虑再去购买新的内线了，就放一个刘彦宇、韩德君、李晓旭再加上莫兰德完全够用。另外的话，福格的上场时间也不用被切得那么碎了。辽宁队其实除了内线问题之外，郭艾伦、赵继伟没有一个合格的替补，尤其是他们两个的替补攻击能力不够，也很限制辽宁队啊。辽宁本身是一支以外线为主的球队啊，那如今福格的上场时间也有了保证，你后卫线的问题是不是也迎刃而解呢？所以我觉得结合目前外援工资帽的情况下， CBA 是请不来高水平外援的，基本上不会对辽宁队构成威胁。而真的在这种情况下使用4节6人次的外援政策，最大的受益者无疑就是辽宁男篮。